12月16日，禮拜二。以賽亞書7章10至16節，耶和華又吩咐亞哈斯：你向耶和華你的上帝求一個預兆，在陰間的深淵或往上的高處。但亞哈斯說：我不求，我不試探耶和華。以賽亞說：聽啊，大衛家，你們使人厭煩豈算小事，還要使我的上帝厭煩嗎？因此，主自己要給你們一個預兆。看啊，必有童女懷孕生子，給他起名叫以馬內利。到他曉得棄惡擇善的時候，他必吃乳酪與蜂蜜，因為在這孩子還不曉得棄惡擇善之先，你所憎惡的那兩個王的土地必被撇棄。默想主題：同在的記號。接續昨天嘅經文，當亞哈斯王拒絕向上帝求預兆，以賽亞先知直接宣告咗一個極大嘅應許，就係將有一個童女懷孕生子，名為以馬內利，即係上帝與我哋同在。呢個應許最終喺耶穌基督嘅降生當中完全實現。上帝道成肉身，佢要親自同埋永遠嘅與我哋同在。喺日常生活當中，有冇邊啲嘅時刻或者事情，讓你特別感受到上帝嘅同在呢？喺你感到悲傷或者失望嘅日子，你又點樣嚟到去體驗到上帝與你同在？喺默想結束嘅時候，讓我哋再一次安頓自己，聆聽上主嘅微聲。當呢一刻主嚟到呼喚你嘅名字去問你要啲乜嘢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就將你嘅回應配以對主嘅稱呼，成為一個簡短嘅禱詞。吸氣嘅時候，呼喚你對主嘅稱呼；呼氣嘅時候，呼出你嘅回應。如果你冇諗起任何嘅禱詞，可以參考以下嘅內容，慢慢嘅嚟到去順住呼吸，重複輕聲念誦你嘅禱詞，直到你聽到提示嘅鐘聲。